面有点缀吗？有。谢谢大妈，谢谢大妈，谢谢大妈。有感的，就是他们超有感的，对。因为我们要看到汽车未来的发展，所以我们直接从中间这里开始录进来。那我们三个到底跟车子有什么关系？我讲，他讲他的，我讲我的，我们就这样。修车厂长大，真的还假的？真的，我爸爸是修车师傅，我们家是修车厂。我第一次听过小英总统这样讲，跟车子一起长大。真的、啊？其实你知道吗？之前呐、啊，只要玩车的也都知道，其实不知道小英总统。